新的国会三党无过半，民众党的8席真做是关键的少数。针对立法院长有风声讲，民众党可能会分裂投票，院长投民进党，副院长投国民党。立法院长尤锡坤早起是表示讲有信心连任，讲顶一届选调院长，民众党嘛是支持伊，所以另外嘛要拼院长的韩国瑜今仔早起有出席新立委的战斗营。小老鹰在飞。 下面有野狐狸在赶，切记一言一行各方面一定要谨慎。以马后后背作例，希望新考的立委铁实高飞。新国会三党无过半，新考的立委伫2月初1会正式上任。将中共董事长赵少康再去举办新考立委战斗营，资深的立委罗斯宝，甲强招立法院带头的韩国瑜拢去现场支持。不过韩国瑜并无受访。 立法院正副院长的竞争，民众党8席将做关键的少数。有风声讲可能会采取分裂投票，院长投给民进党，副院长投给国民党，展现影响两党的态度。如果上午民进党支持了尤锡坤，下午说要再改投江启臣，那我是建议江启臣拒绝了啊，就是国民党一个都不要，啊，就让你民众党跟民进党结合成一体吧，啊，就大绿小绿。 对分裂投票的讲法，黄珊珊有出来背回，叫外界唔通乌白喊。立法院长尤锡坤早起讲，对连任有信心，甲民众党主席郭文哲算是朋友。那一届当选院长，民众党嘛有该小听。我跟柯主席是应该算是朋友啦。我这一次当然是民进党支持我就过半，对。但是事实上，台湾民众党当时也是对啊，4年前立法院长的竞争是受到大家的关注。 南洋议员党团总召集人的选举竞争嘛真激烈，立委鲍坤基早起召开记者会，表态要承担责任。甲党内立委罗斯宝2个人拢要来争取。柯总召过去跟我多次对垒柯总召从来没有赢过我想这是一个重点我们不管倚天剑、屠龙刀都已经准备好要对付柯总召。那我们就君子之争嘛，这个我们都常常讲说党团自主，党团自主，尊重党团每个 成员的意志到底要投我还是投这个副委？罗斯宝嘛发声，希望国民党中央党部、甲立法院正副院长候选人韩国瑜江启臣，唔通介入总召集人的选举，爱尊重党团的自主。记者综合报道。